大家好，我是老曹，今天给大家聊一聊，在装修过程中是选择一个中央空调呢，还是选择传统的一个柜机和挂机呢？大家来跟我看一下，这就是一个中央空调的一个出风口。我首先从装饰性能上来说，中央空调它在轿颈里边隐藏，而且它根据这个轿颈，它这个造型风口可以变换。所以从装饰性来说，中央空调要美观于传统的柜机和挂机。然后再从它的舒适度上来说，舒适度的话，它这个风吹下来是这样，是冷气是吹下来以后，它那个冷气是下沉，所以它不会去直对人去吹。所以从舒适度上来说，中央空调要好于传统的柜机和挂机。然后还有就是它那个，如果大家是让阳台、厨房想装，那当然中央空调是一个最好的一个选择。然后我再从第三点能效上来说，能效的话是这个单机，它虽然说是单机开的话是运行了30%，但是实际我真正使用下来以后，它在开机的过程中1个小时要用到5、6度电，所以说它这个肯定是要在同时开启1个或者2个的情况下，它能效它这个要比柜机和挂机要费电。这是第三点。然后就是我再说一下它这个最终的这个费用。这个的话，中央空调的费用要是传统的柜机和挂机最少是1.5倍以上，但是它这个设计的寿命，它是比传统的柜机和挂机多10到15年，所以说这样你再算下来的话，价位其实是差不了多，但是它就是首次投资比较多。然后还有一点，它这个声音，因为它是在这上面是机子是在内机身上挂着，它这个吹风的声音要大于传统的这个柜机和挂机。有的就是朋友可能介意这个声音大、噪音大，那还是选择柜机和挂机。还有就是它这个房子我建议大家是120平米以下的房子，我建议大家还是选择传统的柜机和挂机比较实惠。然后就是120平米以上的就可以选择这种中央空调波澜机。还有层高，就是基于2.7米的净层高，就是还是大家选择的传统柜机和挂机。希望我今天的这个视频能给大家装空调带来一些参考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